中国地方财政现在到底有多紧？看这两个数就明白了，收入10.5万亿，支出19.1万亿，入不敷出快1倍了。所以上面天天喊过紧日子，但现在的矛盾是，紧日子落到基层变成了苦日子，就设备不换，福利按戳取消，甚至连服务老百姓的钱都给省了。党媒赶紧出来纠偏，说合理的福利1分不能少。为什么？因为怕大家因为没钱就彻底躺平不干活了。这已经不是省不省钱的问题，是队伍好不好带的问题了。当一个国家开始为打印机要不要双面打印炒上热搜，说明他真的没钱了，而且急了。这不是段子，是现实，不是网民编的，是人民日报亲自下场灭火。最近这波过紧日子不等于过苦日子的舆论纠偏，看似在谈节约，实际上暴露的是一个更残酷的事实：地方财政已经紧到连基层情绪都压不住了。先看一组数字，冷得刺骨。今年前10个月，地方一般公共预算收入10.5万亿元，地方一般公共预算支出19.1万亿元。一句话总结：挣10块，花19块，差额接近9万亿。这不是过紧日子，这是靠意志力硬扛的日子。于是文件来了，口号响了，党政机关要带头过紧日子。问题是，钱是上面一句话，压力却是基层一层层往下压。紧日子怎么就变成了苦日子？事情真正失控的地方在于，紧的对象选错了。本该紧的是重复建设、形式主义、层层加码的检查，永远也开不完的会。但实际紧的却是办公设备、合理福利、基层运转经费、服务老百姓的那点钱。于是一个极其荒诞的场面出现了：文件要求提高效率，预算却在系统性降级。基层干部心里都明白一句话，这是让马儿跑，但草真的没了。这时候党媒为什么要急着出来纠偏？因为再不说话，躺平就要从民间蔓延进体制内了。人民日报罕见的把话说得很直，合理的福利待遇1分不能少，工资、津贴、社保不受影响。翻译成大白话就是：你可以穷，但你不能消极；你可以省，但你不能不干活。这不是关心，这是管理焦虑。可问题是，基层真的在消极怠工吗？还是说，当财政系统性失血，任何效率要求都成了空话？现实是，老设备拖慢流程，福利缩水打击士气，预算收紧制造内耗，风险上移人人自保。在反浪费的高压语境下，没人敢拍板，没人敢花钱，没人敢担责，省钱反而成了最安全的选择。于是我们就看到了今天这一幕荒诞剧：中央喊别浪费，地方想那就都别花，基层熬不花就不干，党没急，你们不能躺。最后所有矛盾集中爆炸在一句话里：紧日子不是苦日子。可问题是，当财政窟窿大到9万亿，谁来定义什么叫紧，什么又不算苦？更扎心的还在后面。官方资料显示，北上广深2024年财政全部入不敷出，云南、黑龙江一般公共预算支出甚至是收入的3倍以上。也就是说，连1线城市都在硬撑，欠发达地区早已靠转移支付和举债续命。在这样的背景下，要求基层既要省钱又要高效，还不能抱怨，本身就是一种不愿正视现实的叙事幻觉。当一个体制开始为打印机该不该换反复辩解，当一种口号需要被党媒一遍遍翻译，当紧和苦要靠文字游戏来区分，说明一件事：钱真的没了。
而人心正在松动。如果你以为这只是干部待遇缩水的内部矛盾，那你就把问题看小了。真正危险的不是他们在喊苦，而是他们已经开始不敢动、不想动、不能动了。先把一个幻觉打碎。很多人以为过紧日子无非是少吃点、少用点、少发点。错，在财政健康的时候，节约是管理；在财政失血的时候，节约会直接变成系统降速，而基层永远是第一个被降速的地方。我们再看一组被轻描淡写的数据，截至目前，31个省份全部在政府工作报告里写明，2025年要坚持过紧日子。注意，是全部，不是几个困难省份，是全国无一例外。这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一个14亿人口的国家，在同一时间点对所有政府系统下达了同一个信号：钱的问题不是暂时的，是长期的。于是你会看到一连串看不见的变化。设备能修就修，修不了就再等等；培训能取消就取消，外包能砍就砍；项目审批周期被无限拉长，风险一律向下转移。表面上叫压缩成本，实质上是全面进入防守状态。而防守型体制有一个共同特征：不求有功，但求无过。这时候效率反而成了最危险的东西，因为效率意味着决策，决策意味着花钱，花钱意味着责任。所以最安全的选择只有一个：不动。这也是为什么党媒会反复强调一句话：过紧日子不是过苦日子，更不是懒政怠政。听上去像劝告，但实际上这是一次罕见的内部喊话。因为上面已经感受到了，不作为正在从个别现象变成群体策略。问题是，这真的是基层态度问题吗？不是，这是一个标准的财政逻辑链条。财政入不敷出，预算全面收紧，基层资源枯竭，风险问责高悬，行为全面保守，效率系统性下降。最后再由宣传口出来纠偏，可惜舆论纠偏救不了现金流。很多人注意到一个细节，党媒在说福利1分不能少的时候，用的是合理福利这4个字。这4个字极其微妙。什么叫合理？谁来定义合理？今天合理，明天还合理吗？当财政紧张到需要反复解释此意，说明制度本身已经进入灰色运行区间。再说一句更残酷的现实，干部的苦其实已经算是被优先照顾的，真正会被消掉的不是编制内，而是外包人员、临时岗位、基层服务窗口、项目末端执行者。他们没有话语权，没有稳定预算，也不会出现在人民日报的案例里。但他们是政府运转真正的毛细血管。财政紧缩到一定程度，最先出现的不是崩溃，而是服务质量的隐性塌陷。办事变慢了，审批更保守了，责任推得更远了，人开始学会少做少错，而老百姓的体感只剩一句话：怎么现在什么都这么难？这也是为什么这轮紧日子讨论在民间激起的是嘲讽，而不是共情。因为普通人早就过了很久的紧日子，甚至是苦日子。而当他们看到体制内部也开始为打印机、福利、设备反复拉扯时，第一反应不是同情，而是冷笑。问题的根源其实不在省不省，而在于中国地方财政正在经历一场结构性退潮，土地财政退场，房地产不再输血，税收增长乏力，债务包袱高悬。在这种背景下，任何节约口号都只能延缓问题，无法解决问题。
所以你会发现一个越来越明显的趋势：政策语言越来越温和，执行环境却越来越冷硬。上面讲温度，下面感受到的是寒意。这不是沟通问题，这是资源约束。当一个国家开始反复强调不要因为没钱就躺平，这句话本身就已经说明躺平已经不是情绪，而是结构诱因，不是谁不想干，而是系统已经不再奖励多干。最后说一句不好听但真实的话，当财政问题需要靠纠正理解来维持秩序时，说明真正能用来解决问题的工具已经不多了，钱没了，只能靠话顶。而话说的越多，就越说明账本已经撑不住了。这一次不是打印机的问题，不是福利的问题，甚至也不只是干部的问题，这是一个更大的信号：中国地方财政正在进入一个必须习惯变穷的时代，而所有人都在被迫适应。